你还要不要点脸？当初咱俩没离婚的时候，你就让我戴绿帽子，咋的？现在看我好了。嫂子，别动手。李东，你真想不起来了吗？我是春花啊。一鸣，你还等啥呢？拽出去！泡酒品牌是你一手创立起来的，那么要他连的事儿，就让这么事儿是你李万救的。我以前是个什么样的人，你都忘了吗？李东，我是春花呀。你说他们为什么要相信吴冰说的话？怎么就没人相信我说的呢？哥也奉劝你一句话，大连只看脸，所以说你们俩这辈子不可能。你放屁！其实一个人也挺好，上半辈子打光棍，下半辈子也就习惯了。李总，好好陪李总出去玩两天。哥，把李总哄开心了，你再回来，好不好？啊，哥，那个，祝二位开心啊。哥，你不能走啊。哎呀，你再喝一口，特好。东哥，回来啦，包车回来的？包车，黑车，就这么远，光要二十。哎呀，你不是为了回来跟赵白露要孩子吗？二十就二十呗。赵白露。